我是斑兰，那么我带这个新兰来接她的美娇娘啊。嗯，来有何指教呢？那来我一个了，来拿戒指。谢谢。一马当先。来，面包拿出来呗。等一下嘛，等一下嘛，那么紧张干嘛？会不会满意？会满意才开门，不满意我们不要开门。你们。哎，辣椒酱，哎呀妈，很呛哦。新娘的衣服穿什么 size 呀？新娘的衣服啊，对，什么 size？ 所谓的 size 可以啊，可以啊。哇，勉强新娘的裤子什么 size 嘞？26。新娘的体重是多少？47耶。你怎么还没有穿？新娘的裤子久了。对呀，你看。第一次接吻在哪里？没有，那个男朋友吧？米杜鲁，他说米杜鲁。No， 错了。那脸不会皱了，减肥。我把那个塞来一下。竟然不喜欢吃什么东西？糖。OK 对。胡萝卜。对。羊肉。不要了，还有一个。羊。苦瓜。还有啊，我们没。你干嘛断气啊？吗？我断气了。Not sure if you know this, but when we first met, I got so nervous, I couldn't speak. 各位请配合有点击为乐器宣誓，为老婆机通给那回事，那一天爱女说姐龙马公益为么公你为你美菜公家女主播为总统三月主播为我你为我你给你都红色 shopping 阿关街shopping 为恒街后路老板娘为我你麦克有女妈女爱说些的小细女你开心为这陪女开心，你没开心，为这哄你开心，因我对这个女陪住，说心说意，无微不至。老妹妹，老妈，老妈，为爱的女，为说心说谢，那爱的女，哎，唐艳梅。我今年搞了年了，我不是在家买菜。好，把那个。